昨天晚上，新婚燕尔的林心如、霍建华回到家乡台北宴请亲友，许多娱乐圈内的同行好友也都纷纷赶来沾喜气。林熙蕾、何润东拖家带口，早早的就来给霍如送上热腾腾的大红包。就你像，我觉得心如跟小霍今天这个，我觉得很温馨，我觉得很棒。侯佩岑、蔡依林也一前一后抵达，来沾沾新人的喜气。要特别来叫他霍太菜。当然希望他永远一直笑得如此的美丽，然后她在我心中就是一个非常爽朗的女生，也希望她可以一直被宠爱着。即使这两位的关系一度陷入尴尬，不过身处如此甜蜜的氛围之中，侯佩岑和蔡依林还是大度的一笑泯恩仇。除了台北娘家人，有不少远在香港的小伙伴也顶着台风逆风而来。应采儿以及古巨基夫妇压轴赶到，只为喝一口霍如的喜酒。期待看到就是一点的恩爱，因为我上次见到他的时候，他装他单身。哦，所以被骗了的意思。对，我觉得进度非常太快了，追都追不上。非常非常替他们俩开心，然后祝福他们永结同心。娱乐新天地台北采访不到。再一次祝福喽。